拧巴小猫 vs 坏心眼人类。起因是女生出门遇到和自己玩过几次的小猫，结果猫猫没看见网友，但谁曾想呢，这反而是小猫欲擒故纵的一些小手段罢了。我教修猫下次假装没看见的时候，记得把尾巴放下来哦。于是网友也假装没看到，猫猫立马就急眼了。不对，这不对，你应该主动找我的，不要离开咪。